美好的一天从驾驶 GL8 开始。大家好，我是可可，一名北京全职商务师傅。老粉们都知道啊，我换上变装，今儿又接着大活了。听说昨儿夜里刮了12级大风，现在外面巨冷。大年初10一大早被客户提了起来了，包车去慕田峪。2025年还没来过长城呢，看看这么冷的天，山上什么景儿？请您系好安全带，电子榨菜来喽！贵宾8点半在前门大街上车。您来北京旅游就住大栅栏这儿，性价比最高。今儿紫禁城零下14度，我穿上羽绒服都脚凉。随着复工，市区一天比一天车流量大。走东2环加京城怀柔出口下高速，高速费16元。再摇20公里山路，往慕田峪方向一台车都没有。做9年商务接待了，这是来长城最冷清的一次。10点20抵达慕田峪，一开车门，冷风呼呼往里灌。82公里开了80分钟。沾包车乘客来长城的光又来网红农家院渔家坳解馋了。跟暑期旺季不同，一人没有，嘿，给我开4家小厨了。红鳟鱼怀柔特产，他家烤吃特别进味儿。就我一人点个宫爆鱼球，倍儿嫩，再配合赏山景，这叫一个地道。下午3点，大大喊我返程了。玩了这么长时间，我脚至少爬了8个楼子。回来兜的4环一路畅通，夕阳西下，在京城开面的，每天都能欣赏不一样的景，倍儿丝滑。4点半，前门梅日街到了，包车往返一趟长城用了6个小时。感谢信任，让我做了1天1000块的男人。祝您在北京玩得开心。在家补了个回笼觉，晚上8点开始接单了。现在外面又是很大的风啊，就出来2步都感觉冻透了。看热力图，火车站又爆单了，赚不赚钱的没所谓，关键是喜欢抬箱子。刚出院被一小卡拉蜜截胡了。就这些家距离，多希望商务能有个最低消费。从宣武门路口北到路口南，大的说冻得实在迈不开步，1公里多点，打了21块。对讲机里队友跟我说，高铁站都查成一锅粥了。得，我扫会马路吧。西单张灯结彩，非常有过节气氛。在哈腰拾起3两碎银，马甸站到了。下了第3网，终于捕获深海巨物，到昌平县城的。你好，滴滴专车的右拐，请您系好安全带。好嘞。哎，你喝酒吗？我送瓶啤酒给你喝。哦，我有吧，送给你。哎呦，谢谢您啊！现在的我化身小母牛坐火箭，牛皮刺拉带闪电，全程高速35公里，仅用时30分钟。昌平城区到了，收入201块。收到过很多次乘客给的伴手礼，但接过来8+1还是头一次，领导在考验我。您猜怎么着？在县城边上还捡了单回中关村的。这条道也行，左转。大哥给我一个眼神，我立马就嘚瑟，我就领回刀。这是谁的部下？必须的，部下常山赵子龙，七进七出。哎呀！贵宾们喊了我一道，下车之后我耳膜是疼，回头单忍了，收入194块。打一回家指向，终点站新街口到了，7公里，收入64块。跑车有时候得看老天爷赏饭，这么大的风，下半场订单不断。到点了，收工回家。出车280公里，开了1下午空调，综合油耗8.1，平台4个半小时，5单活，流水516。算上旅游包车，收到1000米油补，今儿一共入袋1516。越努力越幸运，记录商务师傅真实的一天。兄弟们，咱们明儿继续并肩作战，岛上见，拜拜了您嘞！